新北市永和区在下午突然刮起了阵阵强风，有店家招牌被吹落，害得路过的骑士被砸中摔车倒地，幸好骑士只有脚踝受伤。不过新北市公务局将依建筑法对建筑物的所有权人开罚。 是停等红灯，但一阵强风袭来，监视器被吹到晃动，路树也剧烈摇晃。骑士起步后也小心慢行，不料没多久还是发生了意外，因为店家的招牌被风吹落，女骑士惨被击中摔车。风扫而家规风落来啊，像台风一样啊，风很大啊，叫扛棒让它弄掉呀，受伤啦啊，叫我叫个上去。 砸人的招牌碎裂被清洁队清走，就怕再发生类似的意外。区公所联系厂商，将剩余的框架拆除。 然后可能是老旧嘛，他们也没有在顾。那我一阵风吹，那个招牌掉下来，有那个布角嘛，对不对？我们就看得到外面风很大。新北市永和区永和路22号下午2点半吹起了强风，招牌被吹落后砸到女骑士，害得她摔车，脚踝擦挫伤。初步判断是招牌年久失修，加上风势过大导致。由于架设招牌店家已经搬离现场1年多，警方将联系原承租人协助骑士后续赔偿。封面前的这个西南风，它会有明显加强的这个现象，再加上气流绕过台湾北部的地形，它会有加速的情况，陆地上的感受上的这个阵风就会比较强。新北市公务局也预计依照建筑法对建筑所有权人开罚4万到20万元。明明不是台风天，但怪风吹掉了招牌，让女骑士不止受到惊吓，还因此受了伤。记者陈张杨文豪新北市报道。